当下，明明是我冯德山的过错，干嘛要报应到我女儿的身上啊？再来，连你一起带走！走！你是何人？你可知道我们是谁？放肆！连本座都不识得。上仙神通，小的们永远不识上仙，还请上仙我见过一位。这女子，本座要带走。上仙，就算你带走她，她也活不了啊！冯家犯了天劫，天命难违，这冯家的人必定相继会被索命，这谁也无法改变。上仙，小的先行告退。闺女，闺女，都怪老八太心，开发土地，触动了龙脉，才有此天劫呀！凤兄，你前世曾救过本座，这份恩情，本座不能忘。本座愿推迟飞升，入赘冯家3年，替冯婉君续命，帮冯家化解。欧家寻迹叶先生已有3年，只求叶先生能出世相助，救家父于危难。欧家上下愿倾尽所有以报先生。赵家岳先生国礼，斗胆请叶先生出使。李家同样诚心相邀，王家恭请叶先生。你们都回去吧，我答应过冯德山，会替他守护冯家3年。如今3年未到，我岂能出使？既然叶先生不肯收下礼物，欧莹莹只好斗胆以身相许，派人向冯家提亲，只求叶先生给欧家一丝希望。想必冯氏集团已成功上市，夫人也如愿登上500强董事长之位。行了，叶凡，好话也不用再说了。今天我是来跟你解除婚约的。解除婚约？解除婚约？婉君，签完字，我们就是夫妻了。能与叶凡哥哥结为夫妻，是婉君的福气。婉君愿意和叶凡哥哥白头到老。你确定要背弃当初的诺言吗？背弃？叶凡，你话说的别太难听。那时候是我年纪小，不知道要考虑未来。如今我已经是冯氏集团的董事长，更明白自己想要的是什么。你不要用我不成熟的诺言来道德绑架我。姐，爸临终前反复交代过，这婚约不可以解除，否则你命中的死劫会立马应验的。你倒挺会帮着外人说话。也对，毕竟你是我爸从外边捡来的。叶凡，我知道这3年你在冯家好吃好住习惯了，我可以给你3000万，赶紧把婚约交出来。婚约是我跟你父亲的诺言，等婚期一到，我自会离开冯家。叶凡，我也不瞒着你了，我已向欧家提出联姻，等我嫁给欧家少爷，冯家就会成为北城第1大家族。我知道你不愿解除婚约，无非就是舍不得我冯家的荣华富贵。你真以为这3年冯家在商界顺风顺水，凭的是你自己吗？不是我，难道是你？你可想清楚了，一旦悔婚，你这3年所得将会化为乌有。我今天还就悔婚了，我倒要看看怎么个化为乌有。怎么个化为乌有？ 化为乌有？ 怎么个化为乌有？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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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
冯婉君的守护好像松动了。叶凡，没有你这个累赘，我冯婉君只会过得更好。你那些装神弄鬼的话，只有鬼才信。怎么回事？这股阴冷刺骨的感觉。上仙的守护天将松动了！我来除了这个邪，我不必要。姐，你脸色好差呀，要不我先扶你回屋休息吧。带上这个平安扣，5晚的煞气就伤不着你了。谢谢姐夫。姐，你也快带上吧。叶凡，我给你钱让你离开，是为你好。你看看你，整日在家游手好闲，你都不觉得丢人吗？这3年来，我们的差距越来越大。我现在是冯氏集团的董事长，而你1分钱不挣，只会在家里变这根破绳子。我答应过你父亲，会给你3次悔婚的机会。若这3次机会用完，你的性命就保不住了。现在，你确定要用掉第1次机会？姐，这婚千万不能毁啊！你刚才摘戒指的时候都差点晕倒了。叶凡，少在这里用你那些装神弄鬼的把戏，你骗得了我爸，可骗不了我。来人，把他院子里的破东西都给我扔出去！是，大姐。我倒要看看，你能让我遭什么报应。奇怪了，小姐，这东西好像有几百斤重。什么？什么？小姐，实在搬不动啊！怎么会这样？好，这是你用掉的第1次机会。小姐，啊！你干什么？姐，刚才太危险了，那瓦片差点就砸中你了。你千万不要再提悔婚的事了，否则真的会遭报应的。滚开！不过就是瓦片松动了，算什么报应？你少在这儿危言耸听。现在，你还剩2次机会。叶凡，既然你不肯交出婚约，那就把我爸留下来的扳指交出来。姐，爸说过，冯家超过1000万的合同都要盖了章才生效，所以才把扳指放在姐夫那儿。现在我是冯氏集团的董事长，这些事儿轮不到你操心，赶紧把印章交出来。叶先生，冯家就拜托您了。天劫之后，我的儿女财运尽断，唯有印章在你的手中婉君，他才能出征家业。叶凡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把印章交出来！这印章一旦摘下，你的财运即刻断绝。你确定要摘？我的财运会断？哼，开什么玩笑！你知道吗？我的财运正旺。就在来找你之前，我刚和李家谈成了一份1个亿的合同。叶凡，你少在这里自以为是。公司能够做大，靠的都是我冯婉君。赶紧把印章交出来，我要签合同。你笑什么？这扳指一旦摘下，你冯婉君从此1分钱都赚不到。3年没赚过1分钱的废物，也配教训我？好，这是你的第2次机会。
李总，印章拿到了，随时可以。什么？取消合约？我说过，每次悔婚都有报应，记住，你还剩最后一次机会，第3次悔婚，婚约就会解除。姐，天大的好消息，欧家答应联姻了，并且提亲的队伍已经出发了。太好了，欧家终于答应联姻了。我只要甩掉这个累赘，和欧家的欧立豪联姻，我们冯家就能跻身5大家族之列。姐，你千万不能悔婚，这已经是最后一次机会了。哎，你这个吃里扒外的狗东西，你到底站哪边的？哎呀，哎呦，我的屁股！哎呀，这么大人了，怎么还跌跌撞撞的？奇怪，感觉被什么东西弹开了。哎，姐，那废物不是不愿意离婚吗？我想到了一个办法治他。一会儿欧家不是要来提亲吗？你就不经意间的提到叶凡不愿意解除婚约，那叶凡也自然得罪了欧家。没错，别说他到时候想留在冯家，怕是连整个北城都待不下去。走，我们去宴会厅迎接欧家。姐夫，今天是冯家的300年家宴，你这身衣服，都怪我没钱，钱都在妈那儿管着。无妨。走吧。站住！谁准你做主做的？我乃冯家家主，自然做主做。往年让着你就算了，今天可是冯家300周年庆，这主座你不能做。我不做主座，坐哪？当然是小孩的桌了。爸爸临终前亲口说过，要让姐夫当家主的。那只是老头子一时糊涂。你还真把自己当回事了是吧？说白了，你就是个吃软饭的。要不是看在老爷的份上，早把你赶走。叶凡，往年让着你，你不懂事就算了，但今天可是冯家一步登天的日子，你能不能懂点事儿？我若不做主座，谁敢做？当然是欧家。冯家之所以在这3年能够起死回生，全靠的欧家扶持。连谁在帮你都拎不清，真是可悲。哎，你少在这装模作样，你赶紧给我下去！这欧家的人马上就要来了。欧家前来提亲。欧管家大驾光临，冯家真是蓬荜生辉啊！家主仍抱恙在床，不便前来，故由我代劳。欧管家请上座。叶先生，这你怎么站着？我在等贵宾欧家入座呢。老奴该死，叶先生请上座。老奴该死，叶先生请上座。欧管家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快起来！就是，叶凡就于赘婿，你跪他干嘛？你放肆！叶先生的名讳也是你们这些凡夫俗子可以直呼的。姐，这欧家不是4大家族之首吗？怎么给叶凡下跪？欧管家，您可是我们冯家的贵宾，你跪着，我们怎么敢站啊？叶先生是这里的主人，他不做，欧某岂敢站着？快去！请家主入座。谢礼。
欧家献礼，黄金1000两，豪车100辆，豪宅10栋。不愧是欧家，出手就是阔绰呀！攀上欧家，咱们冯家要发达了。多谢欧少爷的彩礼，那个我这就让婉君去准备。谁说这是彩礼？这难道不是欧家给我的聘礼？欧家不是要向我提亲吗？这是欧小姐特意为冯家家主准备的薄礼，恳请叶先生不要嫌弃，收下欧家这份心意。恳请叶先生不要嫌弃，收下欧家这份心意。欧家诚心邀请叶先生随老夫到欧府一叙。欧管家，我看你是误会了，这叶凡只是我冯家一个吃白饭的赘婿，不是什么家主。对，我们冯家现在是婉君做主，你们要请的人应该是我女儿。就是啊，这欧大小姐是什么人物？北城多少豪门贵族想见她一面都难如登天，她怎么可能冤家叶凡这种废物啊？放肆！既然敢对叶先生不敬，欧家邀请的就是叶先生。冯家既然不识抬举，欧家愿奉叶先生为上宾，结行一两。我说过了，3年之约未满，你请回吧。叶先生，这……哦，我明白了，这欧家肯定是觉得我姐跟这个废物没有解除婚约，觉得不清不楚，所以才退回的。对，一定是这样。欧管家，都是叶凡这个废物一直赖在我们家不走，我们这就让婉君去跟他解除婚约。冯家居然要跟叶先生解除婚约，这脑子被驴踢了吧？叶凡，既然欧家这么看重你，那我也不耽误你的前程，我现在就跟你解除婚约，让你跟欧管家走。欧家要是知道叶凡不是真的家主，必会大怒，那到时都不需我动手，就能甩掉叶凡这个包袱。看来你父亲没有告诉你真相。3年前你冯家遭遇天劫，我入赘冯家是为保你性命。我若离开冯家半步，你必死无疑。你少在这吓唬人！我现在就跟你解除婚约，让你滚出冯家！愚不可及，真是愚不可及！北城多少豪门倾尽家产，只求叶先生一记指点而不可得，而你们冯家居然把真神当烂泥，与叶先生结缘者必将时来运转，延年益寿，家族更是百年兴旺。真的假的？难道冯家这3年靠的真的是叶凡？一派胡言！冯家300年基业，岂是靠一个赘婿分真？奶奶，妈，您怎么来了？再不来，我们冯家都快不姓冯了。奶奶，老夫人，您没事吧？家主一直惦记着您的身体呢。无碍，有劳欧管家挂心。今日本是欧家向婉君提亲的大喜之日，就是因为你死皮赖脸的霸占着婚约，才耽误时间。这3年来，冯家供你吃住，待你不薄，只要有点良心，就把婚约拿出来。冯善德，你煞费苦心为冯家积德攒福，却抵不过你子孙后代百般朝思。放肆！你个赘婿，竟敢直呼老爷的名讳！既然你们执意要这婚约，我便成全你们。只要你能替冯婉君挡住这道劫，你拿去便是。3年前，冯家犯下天劫，是我以身入绝，救了你的孙女冯婉君。女人，这3年来，鬼差一直在宅外徘徊，只因我在，他们才不敢踏入半步。若婚约废除，那鬼差便会立马进屋索命，你冯家
也会陷入万劫不复之地。奶奶，姐夫说的不像是假的。闭嘴！你被这个妖言惑众的东西给迷了心窍。哼，老太婆活了80载，什么样的大风大浪我没见过。冯家的气运岂能是这种无能赘婿所左右？婉君，冯家的未来就在你手里，只要把这婚约撕了，就能嫁到欧家，我们冯家就能翻身了。冯婉君，这是你最后一次悔婚的机会，你确定要用掉？姐，这是姐夫给的3次悔婚的机会，这是最后一次了，用了真的会没命的。姐，我求你再想想。够了，叶凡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自以为是？这3年你在我冯家好吃懒做、自以为是，我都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但是今天有欧家人在场，你能不能懂事一点，给我留点面子？婚约一断，我与冯家恩断义绝，你的生死，冯家的兴衰都与我再无干系。你想好了吗？是吗？我倒要看看我冯婉君没了你能怎么样。今天这婚约我紧定了。我现在就把这婚书给撕了，我倒要看看冯家能有什么结，我能有什么结。啊！这牛头马面，天来索命！我们在牛头马面，谁是冯婉君？奶奶，这真的来索命了！真的，该不会说的是真的吧？这装扮怎么这么眼熟？原来如此，他们根本就不是牛头马面。我在叶凡的书里见过这装扮，他们肯定是叶凡请过来的演员。哎，这他们还有影子，还真是。废话，我们又不是鬼，我们是鬼差，当然有影子。来人，给我把叶凡和这2个演员的腿给打折了。是。不是，什么？2位少先，我们能同意。我与冯家已解除婚约，冯家之事我不会插手。怪我，赶紧跑！一群没用的废物，给我滚回来！姐，他们看起来不像是假的，要不你还是求姐夫救救你吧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您认识了冯婉君，听3年的秘密速速活来！不是我，你们别过来！我的钢铁礼服！有才，救救姐姐！你这货，我不敢出。你不要过来！别过来！你们冯家财迷心窍，触犯了天劫。本应3年前就应该死无疑，要不是上天是岂能有无之君？他不就是我爸请回来的一个山野村夫，怎么可能是上仙？上仙本体岂是尔等肉眼凡胎能见到的？我们就地正法，走你的魂魄！姐，请安奏！我去！
3年了，宫里一点长进都没有，连个平安住的都没有。姐，没事吧？哼，我都说了是假的，什么牛头马面，装不下去跑了吧？姐，是姐夫的平安扣救了我们。你这个捡来的外人，少在这套近乎！什么冯家有天机？我看啊，就是你在编故事，请群演来吓唬我。对，我们冯家好得很呢，才没有什么大劫呢。就算有，也是你这个丧门星招进来的。你的劫是你妹妹小平替你挡下的，但其他人的劫难才刚刚开始。哎，你这个废物又在这装。好，今天我就站在你面前，我倒要看看到底有什么劫。3，说什么了？哦，这个废物又在这装神弄鬼的。1。好险！这差点命根子都没了。怎么会突然有雷呢？难道冯家真的有天劫？没想到我仙气万泄，竟也偏雷。什么狗屁天劫！我看啊，就是不巧碰见了雷雨天劫，这算什么大劫？你看我现在一点事儿都没有。我看你啊，就是在这装神弄鬼，吓唬人呢。方才你离我太近，无意中才得到庇护，下一道天雷可就不信。你庇护我？我呸！你以为天雷是你下的？你想劈谁就劈谁呀？犯口业者必遭天雷，你是冯家第2遭报应的人，今日要一劫。哥，你就听姐夫一句劝吧，刚才那雷差点就劈中你了。你这个捡回来的贱货，可闭上你的臭嘴！我告诉你，别以为我爸给了你个名字，你就以为你是冯家的人。再敢插嘴，我就卖了你！就凭你平日犯的口业，纵无天劫也难长寿。若再不忌口，必将暴毙而亡。老子就不忌口的怎么了？老子就骂你贱货怎么了？贱货，贱货，贱货！有本事你让老天收了我！你没事吧？犯口业者必遭天雷，若不是我人在冯家，刚刚这道天雷就能让你下地府了。你根本就是在危言耸听，借着雷雨天吓唬冯家有天劫。是吗？有才，你还好吧？有才。现在信了吗？这肯定是巧合，我才不会信。好，还不信是吗？对，我冯家是不会被你吓唬。姐，我求你了，你别说了，我真信了，再劈一次我就死了。这只是巧合，我冯家好端端的，怎么会有天雷呢？这都连你劈了3次了，怎么可能是巧合嘛？我错了，求你别让雷劈我了！给我住手！刚刚这废物还说我会死，我这不还好好的？我冯家繁荣昌盛300年，根本没有劫。什么？北山楼盘的工程出事了？北山的楼盘出事了？这可是几个亿的工程，绝对不能出事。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立刻找人解决。如果我没记错，这北山工程合同未经我手吧？哼，这合同3番5次催你盖章，你就是摆着架子不肯干。那你们可知我为何不干？还能为什么？你就是个不懂业务的废物，天大的利润摆在眼前都不要，几个亿的合同啊！我看只有傻子才不签。我劝你及时止损，立刻停工，解除合同。停工？我看你疯了吧啊！那可是几个亿的项目呀，你说停工就停工？现在只会越亏越多。
妈，我们别再固执了，就听姐夫这一次吧。绝不可能！让你的肥肉全都吐出来！我看你就是见不得冯家赚钱，一直在默默的诅咒冯家。叶凡，你就是个白眼狼，在冯家白吃白喝了3年，就没有说过一句好话。既然你们选择一错再错，那我也就不拦你了。此乃你们的第3题，冯家即将破产。叶凡，你帮不上忙也就罢了，还在这泼冷水。什么？楼盘坍塌了！妈，楼盘怎么了？楼盘坍塌了，砸死了好几十号人。这一次不但没有赚到钱，还赔进去了几个亿呀！妈，不可能，这个项目是我亲自跟进的，怎么可能会塌？现在知道我为何不签这合同了。3年前，你冯家就犯了天劫，家族气数已尽，根本接不住这财，所以冯德善才让我顶替这家主之位，替你们冯家接上这份运势。如今你与我解除这份婚约，我不再是冯家人，这财运自然留不住。妈，冯家真的不能没有姐夫啊！我们跟姐夫认个错，求他留下来吧。是，公司确实是在姐夫回到冯家之后才好转起来的。不可能，公司之所以能好起来，全是我冯婉君的努力，跟他叶凡有什么关系？就算公司现在亏了几个亿，我冯婉君也能让公司东山再起。小姐，公司的资金链断了，要是今天补不上，公司就要破产了。这不可能！我辛苦经营了3年的公司，怎么可能会破产？姐，听句劝吧，我们跟姐夫认个错，求他留下来。你要我向他认错？虽然你们现在已经撕毁婚约了，但是好歹有3年的夫妻之情，只要你跟姐夫认错，他一定会帮助公司渡过难关的。是叶先生的婚约真的被撕了。喂，小姐，老夫已经亲自确认过，叶先生和冯家已经解除了婚约。真的，叶先生与冯家解除婚约了，太好了，我们欧家有救了，赶紧备车。既然叶先生不来欧家，那我就去冯家求婚。女儿，为了冯家，你就给叶凡认个错吧。是啊，姐，这夫妻之间闹点小矛盾很正常，你就求姐夫留下来吧。叶凡，别怪我不念夫妻之情，我现在给你一个和冯家复婚的机会。我已与冯家缘尽，复婚不可能。你说什么？叶凡，我可是放下了身段要跟你复婚，你居然拒绝我！要不是冯德善与我有救命之恩，你冯家根本入不了我的眼。你，好你个叶凡，冯家这3年供你吃供你喝，还给你住处，没想到你居然是个白眼狼，一点都不知道知恩图报。知恩图报？这3年你冯家的一切都是我带来的，谈何知恩图报？我怕我离开之后鬼差作祟，所以特意为你们每个人编织了一个平安扣。可你们呢，将它摔碎践踏。为了帮你冯家守住财运，印章在我手中只签正财。可你们呢，3番5次的索要戒指，去签冯家接不住的财，如今导致工程出事，损失好几亿的业绩。这3年。我暗中将你扶上总裁之位，甚至让冯家成功上市。不可能！你只是个赘婿，哪来这么大本事？一定是我冯家命好！你们冯家血脉早在3年前就该断绝，若不是我入赘守岁，你母亲根本活不过40岁。
不可能，我不信！妈，你怎么了妈？你别吓我妈！我的心脏突然……妈，你没事吗？妈，我去叫医生！快！妈，你别吓我！医生，快！医生，我妈她怎么了？这病人的心肌功能已经丧失好几年了，能活到现在，简直是个奇迹。心肌功能丧失？对，就是心脏已经停止跳动。看来你们冯家一定有高人替他续住了性命。我已经无能为力了，你们尽快做准备吧。早知道我就该听劝，不该赶走姐夫的。姐，冯家不能再出事儿了，你快跟姐夫认错，求他留下来啊！姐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妈都快要死了。我说不出口。妈都快要死了，你为什么就是不肯低头啊？我可是冯氏集团的总裁，而他不过就是个装神弄鬼的神棍。冯婉君，你的劫难只是暂时被你妹妹堵住，而你冯家众人已经遭了报应，下一个就是你。你好自为之，最好收起你的傲慢，也能落个好四方。小平，你虽是冯家养女，但冯家报应牵连不到你。这玉佩，我温养1年已有灵性，带着它可保平安，免受鬼差误伤。不行，姐夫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听话。叶凡，你们谁敢打玉佩的主意，我绝不轻生。叶凡，我知道你心里还有冯家，还有我。3年的朝夕相处，我不信你对我毫无感情。你绝不会离开冯家，也绝不会离开我。叶凡居然真的离开了。醒了！这叶凡真的是神仙，一个玉佩就能让人起死回生。我真的是瞎了狗眼，居然把神仙姐夫当成废物神棍了。上天赐我们一个神仙女婿，我们如此不珍惜，唉。不行，叶凡不能走，冯家不能没有叶凡。姐，叶先生既已解除婚约，因应斗胆，请叶先生垂怜欧家，屈尊与小女成婚。何必呢？野望先生考虑赵家，望先生垂怜李家，望先生眷顾王家。若先生愿意屈尊和赵家成婚，赵家愿意奉上一切，任凭先生差遣。李家也一样，王家也一样，欧家也一样。叶凡，望先生垂怜。
叶凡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我已与冯家一别两清，往后我的事与你无关。怎么会无关呢？你是我丈夫。可笑，现在我又成你丈夫了。放肆！把你的脏手从叶先生身上拿开！你什么身份？也配站在先生旁边？我们可是北城4大家族的千金，你一个2流世家的小姐，就别在这儿添乱了吧。我是他妻子。你还想蒙我们？我的管家早就打听清楚，叶先生与冯家的婚约已经撕毁，叶先生与冯家再无半点关系，你也不再是叶先生的妻子。叶凡，我们可是夫妻3年，难道你真的要如此绝情，一点夫妻情分都不顾吗？我在冯家这3年，一直对你以夫人相称，可你呢？可曾叫过我一声夫君？若是我绝情的话，又怎会在踏出冯家大门之前，对你冯家上下苦口相劝？先生，既然脱离了冯家，那就不必再为他们费神。就是，现在整个北城最优秀的女人已经站在先生面前了，请先生垂怜。单凭先生选择。请先生做出选择。你们都回去吧。先生，之前您因有婚约在身拒绝欧家，如今婚约已毁，为何还是不愿？我在人间滞留已久，本体仙气已所剩无几，若再不闭关，恐怕无法恢复上仙本体。什么？叶先生要失去仙力了？那岂不是和普通凡人一样？啊！既然先生今日要修炼，那我们就不多打扰了。待先生修回本体之后，我们再来拜见。他们都已离去，你为何还跪在这里？先生，家父病危，恐怕撑不过今晚。欧家上下已无计可施，唯有先生能救。望先生大发慈悲。奇怪，你欧家命中本无此劫，莫非是……你先回去吧，待我恢复些许仙力，自会前往欧家一趟。我的神仙女婿呀，就这么没了。妈，你也别太伤心了。姐，好消息，我刚打听到，刚刚4大家族求婚，姐夫一个也没答应。真的？他谁都没选？果然，他心里还是有我的。我就知道他心里是有我的。只要我放下身段去求他，他肯定会答应复婚。毕竟我们还有3年的夫妻情分在。对，我就说嘛，叶凡呀，他不是那种绝情的人，怎么会说走就走呢？我们家婉君呐，要家世有家世，要相貌有相貌。他叶凡错过我们家婉君，还能找到更好的？呀，姐夫啊，这就是在等姐姐给个台阶下。男人嘛，都好面子，姐，你去说几句好话，准能成。可是我觉得姐夫是铁了心要离开冯家的，他走时候的眼神分明是彻底失望了。闭上你的乌鸦嘴啊！你吃着冯家的饭，还帮着别人说话，真是养不出的白眼狼。今天要是再不赔工人的医药费，我就去法院告你们，让你们冯家全都去坐牢。哎呀，女儿啊，你赶紧去把叶凡求回来吧，只有他才能帮助咱们冯家呀。对，只有姐夫回来了，咱们冯家才能转运，那些倒霉事啊都能化解了。我现在就去找他。这3年，在冯家消耗的法力太多了，只能暂时封印法术，专心恢复了。
叶凡，叶凡，我特意来找你了，跟我回家吧。是你，我已与冯家恩断义绝，请你立即离开，不要打扰我恢复仙体。我是真心知道错了，就跟我回去吧。冯大小姐竟然会知错，这倒是新鲜事儿。我知道这3年是我亏待了你，你不信我也是应该的。但是今天发生了这么多事，我真的想明白了，冯家不能没有你啊！求求你跟我回去吧，只要你肯回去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当真什么都愿意？当真。看到这池水了吗？这是天山圣水，能助我恢复仙体，但冰寒刺骨。你若是能跳下去帮我暖热这池水，我就考虑回去。不过我告诫你，这池水不是一般的冷，没有仙气护体的人，一旦跳下去，如万刀刺骨，痛不欲生。既然不愿意，那就回去吧。你不要命了？我兑现承诺，希望夫君也……好，我答应你，跟你回去，但只待到今晚12点。时间一到，我立即离开冯家。好。只要你回去就好。哎呦，我的好女婿呀，你可算回来了！我们全家人呀，从下午就开始准备，就等你回来开席呢。哎，对，这家主之位一直给您留着呢，你快入座吧。不必了，既然婚约已毁，我便不再是冯家家主，这主座坐不成。姐夫，瞧您这话说的，这我爸临终前可是千叮咛万嘱咐，说您永远是我们冯家的一家之主。这主位你不坐，我们哪敢坐呀？是啊，是啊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女婿这一回来呀，我这心里呀可就踏实多了。姐夫，今天晚上咱们不醉不休。这杯我干了，姐夫随意。我想你们是误会了，我今天来是以宾客的身份吃顿饭，时辰一到，自会离开。叶凡，其实我今天请你回来，是想弥补遗憾的。3年前我醒来，我们就有了夫妻之名，可是却从未有过婚宴。这杯交杯酒，就当是弥补当年的遗憾，好吗？这交杯酒啊，3年前都该喝了，今天必须补上。哎，就是，这夫妻一场，连交杯酒都没喝过，说出去都让人笑。不必了，既然婚约已毁，这交杯酒喝与不喝毫无意义。这好歹夫妻一场，这不好吧？如果连这点礼数都不能补全，那我冯婉君的这3年算什么？难道在你心里，我就这么不堪，连个名分都不配留下吗？姐夫没反对，就是同意了。死丫头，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跟你姐和你姐夫倒交杯酒！这酒味怎么有股腥甜？难道磨蹭什么呢？这点小事都做不好。让开，没用的东西！知道这酒有多难弄到手吗？
我是说，怕你怠慢了你姐夫，还是姐姐亲自来吧。要不交杯酒可以，但既然姐夫婚约，就再补一杯离合酒，摔杯为誓，从此两清。叶凡，你当真要这么绝情，连最后一点念想都不给我留？离合酒不补的话，那这交杯酒也不必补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当我冯婉君此生既嫁岳凡，便永为叶家妻子。难道是我多虑了？他真的悔改了？不对，这酒里竟然下了药。哎呦呦，看来咱们家女婿是喝多了呀。喝醉了就在家好好休息吧。哎，姐，你还不快扶姐夫回房间休息？糟了，封印还需半刻钟才能解除。夫君，我扶你回房休息吧。不必，我在此调息片刻就好。哎呦，在这儿哪能休息好呢？房都准备好了，还是回房间吧。妈，姐夫都这样不舒服了，你们为什么还要这样逼他呀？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啊！你要再敢多嘴，今晚就给我滚出冯家！记住妈教你的，今晚必须怀上他的种，有了孩子，他就永远别想摆脱冯家。哎，姐夫，您这醉得不轻呀，我们一块儿送您回去。你们太过分了！你们怎么能这么强迫姐夫呢？这怎么叫强迫？老婆扶老公回房，这叫天经地义。你要再敢多嘴一句，我打断你的腿！妈，做人要讲良心。姐夫这3年对我们冯家这么好，你们怎么能这么算计他呢？你这个臭养女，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？滚开！我不，有我在，你们休想带走叶凡哥哥。冯小平，你既无心向着冯家，从此刻起，你便不再是冯家人。好啊，今天我就替冯家清理门户。叫你多管闲事，我叫你多管闲事。有我在，我是不会让你们欺负叶凡哥哥的。好啊，今天我就送你去见老爷子。走。冯家已无药可救，本仙今日便有严惩不贷。这怎么动不了了？这叶凡还有这本事？来人！快来人！你给我拦住他！此乃我与冯家私怨，若无官人等插手，休怪本座枉杀无辜。谁给你们放鸽子了？快上啊！父子两立。我的枪啊！变成一腿儿了！这，给我上啊！你没枪都不能上吗？不，他不是也没枪？快！他是神仙啊！谁能拿下他？一人奖励1000万。不要命的，尽管试试。你们打一辈子工都挣不到1000万，现在谁第一个冲，我立马就转账。
小小老矣，我是上仙公主。牛头马面，牛头马面，这两个怪物，哪个不怕死的，先来试试！圣仙饶命啊！圣仙饶命！我们一时被金钱迷惑了，才犯了水。圣仙，您就饶了我们小命吧。罢了，不过是一群身不由己的打工流氓，不至于杀了。赶紧滚！我们送你们上路吗？好，马上滚，马上滚！你千万不要了！小姐，这钱有没有赚？没没花呀？不管去！上次有上仙的平安扣，让你侥幸躲过一劫。去，跟我们回去吧。叶凡，叶凡，你就忍心看着我被他们抓走吗？我已经给过你3次机会了，是你自己不珍惜。叶凡，你就看在我们夫妻3年的情分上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你心里还是有我的，你会救我的，对不对？别闹了，别了！听说还有一堆活生着呢。叶凡，你说句话呀！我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。牛头马面，牛头马面，听令！叶凡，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。我就知道姐夫肯定会念旧情的。哎呀，这3年总算没白养这个女婿。冯家犯下天劫，理应满门受罚，但有一人，我希望能网开一面。请上仙吩咐，小的一定照办。叶凡，此女便是冯家养女冯小。我小平本性纯良，一生行善，并无半分污点。本仙不愿看到好人恶报，能不能办？能办，必须能办。就算这规矩不能办，我们秦司是办好。叶凡要保护的人，居然不是我。上次给你的护身符，你都给了别人，这次我会在你身上留下印记，谁也拿不走这份庇护。叶凡哥哥，你真的要走吗？我与冯家缘分已尽，不得不走。叶凡，叶凡，你就这么走了？你没有什么话要跟我说吗？你们冯家好自为之。叶凡，叶凡，上仙，您为冯家挡劫，已耽搁飞升3年，近3年已过，请上仙即刻飞升。我在凡间尚有一事，有什么事比得上您飞升？救人一命，胜造7级浮屠。我答应过欧莹莹，会在临走之前去找她一趟。欧家这些年广施善行，欧老爷子不该如此对。可是上仙，不必多说，君子一言驷马难追，更何况我是上仙答应的事情，怎能违约？去欧家帮我带句话，明日辰时我准时登门。是，小红遵命。当真，叶先生真的要来欧家？千真万确，叶先生已经在路上，1刻钟便到。这叶凡到底什么来头？老爷的病这么多神医都束手无策，他一个乡里赘婿能治？北城有很多叶先生的传闻，听说他是个神仙。现在只有叶凡才能救父亲，所有人随我一同到达迎接叶先生。是。是。不是说在来的路上了吗？怎么让我们等这么久？少说几句。我说的是实话。哎，快看，叶先生来了！
叶先生大驾光临，您快请进。叶先生，终于把您盼来了。叶先生果然仙风道骨，不同凡响。切，看上去也不怎么样嘛，装神弄鬼。欧家上下恭迎叶先生。好重的煞气，难怪你欧家遭劫，原来是有小人作祟。小人，先生是指？这是你欧家命劫，我不便透露天机。你说这话看我干什么？行了，少说几句。这煞气可是与家父的怪病有关？不仅有关，更危及欧家满门。此等煞气，轻则发病，重则灭门。要不是你欧家平时积德行善，恐怕生病的不止欧老爷一人。真是张嘴就来，这话术跟江湖骗子一模一样。可是欧家从来不招惹别人，更别说得罪人，怎会招惹煞气？我刚才说过了，此等煞气不是你欧家惹来的，而是有人为之。什么？谁敢害我欧家？就是啊，谁这么大胆啊？欧家货源已止欧了，剩下的看你自己的造化。叶先生，叶先生，能不能救人救到底，让我父亲醒过来吧？不是我不愿意继续出手，而是化劫需遵循天道规矩。先生但说无妨。你们欧家的情况和冯婉君不同，冯家是生死劫，只需我守护冯家3年便可化劫，而你欧家是小人作祟，煞气缠身，需要付出的代价可是很大。只要能让我父亲醒过来，什么代价我都愿意。需耗去你欧家大半家子。一大半家产，干什么就大半家产？欧家资产可上百亿呢。而且欧老爷子能否醒来，还需看天意。我最后问你一次，可还要我出手？欧云英恳请叶先生出手相救。叶先生，请。哎呀，这也不知道叶先生究竟选了哪家千金呢？定是王家小姐呀，双博士才女。哎，赵小姐才貌双全，那才是更胜一筹。哎，这李小姐也不差，这追求者甚多呀。爸，我们回来了。怎么样？叶先生选择了谁呀？幸亏我们机灵，那叶凡先提已失，要不是我们找借口开溜啊，我们就嫁了个凡人。糊涂啊！这可是千载难逢的机会，你怎么就错过了呢？一个凡人赘婿，有什么好可惜的？糊涂！他现在是凡人，或许你还能入得了他的眼。等他整回了仙体，你3大家族加起来都高攀不起啊！他没选你们3个，难道回了冯家？冯婉君撕毁婚约，他怎会回去？那他去哪儿了？听说是去了欧家。欧家？这欧家不愧是4大家族之首啊，任何好事都能赶到我们3大家族的前头。看来欧莹莹那丫头确实得了欧老真传呐。哎呀，你们呐，终究是比不过那欧小姐。不行，我们要争取叶先生。对，就算分不了肉，喝口汤也行啊。对，座位请。切，至于吗？说到底不过是一个被休的赘婿。就是。叶先生还没发话，你别乱动。那他一天不发话，我们就站一天啊！你少说几句。叶先生，我们都站了这么久了，你什么时候给我们老爷治病啊？不急，谢永善。用膳，我们请你来呢，是给我们老爷治病的，不是请你来吃饭的。
难道我说错了？既然叶先生饿了，欧管家立马让厨房准备饭菜。是。且慢，叶先生还有什么吩咐？我是个山里修行的人，只吃得惯粗茶淡饭。这米饭得用天山雪水冲洗，要冲洗3遍以上。天山雪水，那可是世界上最难运输的水，一小瓶就要3万块。茶叶要用武夷山母树大红袍，只要100年成仙呀。这母树大红袍有价无市，这北城就只有8两存货呀。然后我习惯烧柴取暖，别的木材闻不惯，只要水东的沉香。你个土包子，沉香可是古董级别的木材，你居然用来取暖？破财挡灾是凡人能承受的最大代价，若想平安化解，只能以物抵交。这哪是吃饭，这分明是烧钱吧？你们欧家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叶先生说的全部照做。是。这哪是请来给老爷治病的，这分明是请了个祖宗。哎，这茶不要了。你这又是什么意思？不是你说的只喝母树大红袍吗？现在怎么又不要了？我刚是说只喝母树大红袍，但我喝茶从不喝第2泡。我没听错吧？这一壶茶叶至少价值100多万，你居然只喝1泡？按叶先生说的去做。姐，快去！这餐具用着不舒服，听闻欧家有一副青花瓷餐具。啊，欧管家，把青花瓷拿过来给叶先生使用。是。姐，这青花瓷餐具可是我欧家祖传之物，平时都是供起来的，没人敢用。叶先生这么做肯定有他的道理，我们照做便是。姐，凡事总得有个度吧。说是粗茶淡饭，可这顿饭吃下来都要上千万了。叶先生并非凡人，他的本领不是我们能领悟的。本事？我呸！现在本事没见着，钱倒是花了不少。不是我说你啊，大姑子，你愿意给那姓叶的花钱那是你的事儿，可别把我跟你弟的那份也给花了。行了，少说2句。小姐，不好了，外面3大家族前来求见。我问他们有什么事，他们就是不肯说，现在就赖在大厅。那3个老狐狸，一撅屁股我就知道要放什么屁。他们一定是收到叶先生入住欧家的消息，所以都来打叶先生的主意。不可能吧？谁会没事来请个吃白食的？我去吧。你打发不了他，只能由我亲自去应付。你们2个好好伺候叶先生。放心吧。看来冯家不要叶凡是对的，真不明白大姑子为什么要冯家不要的东西。别动！别拿，放下！没了，冯家没了，不但资产被拍卖，还欠了一笔婚债呀！都怪我不好，都怪我不好。妈，你别这样，妈。妈，你别打自己啊！我当初要是肯听进去半句，也不至于落到今天的田地呀。妈，你别这样说，都怪我瞎了狗眼，没看到叶凡的好。现在家没了，老太走了，冯婉君也变成植物人了，我还是死了算了。妈，善德呀，你把我也带走吧，我不想活了。妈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妈，
妈，你这是干嘛呀？妈，你这是干嘛呀？你别这样，你快起来。小平啊，你就让妈归你吧，妈有事求你。小平啊，妈求你了，你让叶枫回来吧。妈，只有让叶枫回来，冯家才有救啊！妈，现在已经晚了，你们之前那么对叶凡哥哥，叶凡哥哥他不会回来了。叶凡他对你不一般，你去求他，他一定能回来的。妈，你还是放过叶凡哥哥吧，我们还是不要去打扰叶凡哥哥。妹妹，哥，妹妹，就大哥求你了，只有你能让叶凡回来。就大哥求你了，你就去找叶凡好不好？哥求你了。哎，你就去吧，妈也给你看。哎，哥，妈，妹妹，那我试试吧。这些财你拿去散了吧，去帮助一些需要帮助的人，算是给欧家积攒福德了。上仙，你要是修过这次飞升，你就又要等些时日了。让你办事，没让你说话。是。又是金筷子，又是天蚕丝的，这个叶凡真把古董当餐具用了是吧？少爷，叶先生说需要再送2套餐具进去。什么？还要？不是刚才已经送2副进去了吗？叶先生说餐具用一次就不要了，每次餐具都要求用新的。可那都是古董啊，我去哪儿给他找这么多东西啊？这个装神弄鬼的叶凡，真把古董当一次性餐具用了是吧？哎，你要干什么？叶凡，你别太过分了！你这一顿饭砸的钱，没有1个亿，也有8、9千万了吧？你干什么？我姐交代了，叶先生的要求必须都得满足。那他要你的命，你也满足吗？他这顿饭都花了快1个亿了，这样下去，欧家的家产还能剩吗？你姐那份不要，那是她的事儿，但是你的那份可不能让外人给花去。我是你老婆，不会害你的。你看他这样子，像是有本事救你爸爸。叶先生，我欧家绝对有诚意，但还是请您稍微出手治一治我父亲的怪病。不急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当然还不是时候了，连吃带拿还没拿够。这些餐具说好听点是用一次，其实就是偷偷藏起来，准备变卖的。我之前就说过，要换你欧家的姐需要付出很大的代价。如果你不愿意，我现在就可以离开，不会打扰你饭。叶先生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这连吃带拿的，就打算拍拍屁股走人了？行。他刚刚手里明明没有东西，就这么凭空变出来。这平安扣算是我还清了你欧家的招待，从此我与你欧家两清，你们欧家的事与我再无关。哎，叶先生，我真的不是要赶你。都是我的错，都怪我急着救我父亲的，说错了话，得罪了叶先生。你父亲的病是不是每次吃药治疗就有效，但没过多久又病了？您怎么知道的？我父亲每次治疗过后都会好起来，但没过几分钟就又重新病倒了，换了多少名医都没有用。那是因为你欧家的煞气一直都在，煞气不除，不管治疗多少次都于事无补。这平安扣上有我的一丝仙气，只要带上它，就能给欧老爷续命。叶先生，您真不能走啊！不必挽留了，或许我与欧家的缘分就此为止了。拿个平安扣就想糊弄我们，你想的也太美。今天要是拿不出值钱的宝物，就休想离开房间半步。我若想走，谁也拦不住。
别闹！你怎么能这么对叶先生？你们不都说他是神人吗？既然他这么有本事，那就走一个看看呀！我看看你是不是真的那么有本事。打闹到此为止，本座要回去了。他刚刚是不是消失了？叶先生真的是神人！完了，我让叶先生走了，我是欧家的罪人，我害死了我的父亲。今天在场的只有我们2个人，还不是我们说什么就是什么。老婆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们把锅都甩到叶凡身上就好了。把锅推给叶凡？欧小姐，好久不见，真是越来越漂亮了。如今这通身的气派，比你父亲当年还胜3分呐！可不是呢，这欧家的风水就是养人。不知几位叔伯来欧家是有什么事儿呢？这话说的，这没事儿我们就不能来你这坐坐吧？叔伯们不用歪歪绕绕，叶凡已经是我欧家的座上宾，我是不会让。谁说我们过来是抢叶先生的？我们3个是来看你爸爸。就是啊，你这小丫头，别把我们想那么坏吧。我爸抱恙已久，需要静养，恐怕没有办法定金书。欧管家，送客。几位老总，这边。莹莹，说实话，你赵叔对你不好吧？爸生病的这些天里，我们3个可没少照顾你们欧家。几位叔伯对欧家的恩情，莹莹自然记在心里。那你们欧家有了叶先生，总得给我们3个人留一口汤喝吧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叶先生他走了。什么？不是让你们好好伺候叶先生吗？他怎么走了？我们已经尽心尽力了，他要什么我们都满足，但是他还是不满意，一句话也不说就走了，我们劝都劝不住。叶先生居然这么无情！李豪，弟妹说的是真的？是真的。是真的。叶先生怎么都满足不了，就撒手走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叶先生明明答应过我会治好父亲的病，怎么会一声不吭的就走了？大姑子，我们可是按照你的吩咐，他要什么我们就给什么。结果他是个不义之人，拿到好处就跑了。这叶先生离开欧家太好了，今天没白来。肯定是你们2个没能照顾好叶先生。我们没有气走叶先生，是他自己说跟欧家缘尽了。是啊，我跪着求他都没用，就是要走。我们只从他身上拿到一个平安扣。留下这破东西有什么用？我要是叶凡的人。这平安扣是叶先生留下的东西，一定非同凡响，我得想办法拿下。哎，莹莹啊，这最近啊，赵叔总是心神不宁的。这医生说佩戴饰品能好转起来，我看平安扣就挺合适的。我出1000万。1000万？让给我怎么样？我出2000万，让给我。2000万？我出5000万。5000万？我出6000万。6500万。我出7000万，现在就开支票。这3个老狐狸向来精明，怎么会为了个平安扣争破头？这平安扣不卖，给钱就卖。叶先生说这是能续命的东西，怎么能卖？哎呀，他说能续命，又没说能不能行，更没说能续几年。现在有人出价7000万，正好补了欧家的亏损。这平安扣到底有什么特殊？叶先生不会无缘无故留下的。姐，这就是一个普通的平安扣。对，反正叶先生都走了，这个平安扣留着也没用。先到，现在是我的。哎，别走啊！你耍赖！好不容易攒取的银子，
终究还是聚了回来，只是苦了欧老爷。这平安扣是我的，抢什么抢？本来2000万就能拿下了，又是被你们抬到了7000万。我要是不抢，吹宝贝，你不就独吞了吗？老李，你别血口喷人，我老庄是这样的人吗？你就是这样的人。不如这样，钱我们平摊，这平安扣轮流带，1天1换。我同意，2票对1票，通过。操！满意了吧？现在谁也带不了了。知道我们为什么老被欧家一统吗？就是因为不团结，都是在内斗。道主，我找到叶先生住处了，就在北城。不是说过了吗？私下来汇报。道主，你眼睛不错。不是你，还说你不是想吃独食？我什么叫我？你恶心！这个，哎，7000万，一个平安扣居然卖了7000万！哦，我想起来了，这个平安扣我在冯家见过。这个平安扣可以在牛头马面手中换命啊，是无价之宝。什么？平安扣居然是能换命的宝物！你们居然把父亲能续命的平安扣给卖了！你们只是一时财迷心窍。他要是知道这平安扣是无价之宝，对，我要是知道这是无价之宝，我怎么可能只卖7000万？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东西！欧管家，魏川，我要亲自去向叶先生赔罪。你们2个就跪着，叶先生1日不归，你们就1日别想起来。是。上仙3番5次为凡间耽搁升仙，如今连嫡子都要比您早飞升了。无妨，万事皆有定数。我飞升之日这么快就到了，嫡子有罪，不能再继续侍奉上仙了。安心去吧，马上就会有新的侍奉来。都进来吧。赵家家主拜见叶先生，李家家主也拜见叶先生，王家也拜见。说吧，上门所谓何事？听闻叶先生与冯家解除了婚约，我赵家特意过来提亲，愿将小女许配给叶先生。李家也愿嫁女，嫁妆3亿，外加豪宅3栋。王家也愿意，王家也愿意，嫁女随嫁。若叶先生愿回欧家，小女甘愿下嫁，并封叶先生为欧家家主。这欧家也太狠了吧！怪不得是4大家族之首呢。小平也愿献身给姐夫，愿封上工资卡。你一个月工资有3000吗？我们嫁妆可都3个亿了，嫌丢人。无礼！爸，怎么了？没想到你们北城的大家族竟也如此庸俗，竟用金钱衡量心意。你们笑他工资3000少，却不知他的心意比你们真诚万倍。叶先生交你的事，冯家待你如此刻薄，你为何3番4次替他们求情？我虽不是冯家的亲生女，但毕竟冯家养育我多年，养育之恩不能忘，更何况知恩图报，一直都是姐夫教导我。
冯家气数已尽，若再想富贵，已然不可能。若日后行善积德，未尝不能苟活于世。这平安扣，我交给你选择，你可以用它救冯婉君一命，往后他只能过苦日子；你也可以自己留着，脱离冯家晦气，余生一帆风顺。谢谢姐夫，这是小平最后一次打扰上仙。赵家愿意奉叶先生为家主，这叶先生能否赏赵家一个平安扣啊？李家也愿奉上家主之位，只求一个平安扣啊！哎，王家也一样。家主之位我不感兴趣，不过在飞升之前，正好缺个侍奉。哦，懂了没？哎，我女儿就特别适合侍奉，都快给叶先生倒茶呀！叶先生，请用茶。还是我来吧。我重新沏一壶吧。这还是平时才浇惯了，这关键是个不顶用啊！这哪是伺候人呢？这分明是让人伺候嘛！小姐，你要去做侍奉，这欧家怎么办？父亲醒来最重要，顾不了其他的了。欧家欧莹莹甘愿留下伺候叶先生，恳求给个机会。不是，叶先生，您都已经给冯家、欧家机会了，这总该轮到我们赵家了吧？该轮到我们李家了啊！王家了。不是，四家都给机会，至于留下谁，看你们表现。谢叶先生，你先回去，若父亲有什么情况，立刻跟我汇报。是，小姐。爸，你也看到了，根本就不会伺候人。谁让你真伺候人了？你得逮住机会啊，与叶先生进一步发生关系。那日后，赵家不就飞黄腾达，登顶北城第一家族了吗？放心吧，爸，事业上我比不过那个欧莹莹，但是拿捏男人，我再好。你就不怪我撒手不管你父亲？是晚辈们不争气，没能留住叶先生，怎敢责怪？堂堂欧家大小姐，又是欧家的知心家主，在这伺候人，可心有不甘。欧莹莹心甘情愿伺候叶先生，只要父亲能醒过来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北上。是。真是不好意思呢，真是不好意思呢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叶先生明明指定由我备膳，是吗？那你的晚膳呢？那你还不抓紧时间去准备一份？叶先生，用膳吧。今晚不是欧莹莹备膳吗？他笨手笨脚，到现在都没有弄好，人家是怕先生饿着呢。叶先生，今天的酒可香了，我来陪您喝一杯吧。冰清洒谁不会用？喝了这杯酒，叶先生就是我的。饭菜留下，酒就不必了。你们这些
气量啊，叶先生怎么会看不出来？还是看我的吧。哎呀，人家的心口好痛啊！动不了了。你这病啊，叫胸前负重过量。你们都回去吧，今晚我自己用上几颗。叶先生口口声声说要给我们机会，可是连一次伺候右善的机会都不给我们，这跟赶我们走有什么区别？行吧，那今晚你们就留下吧。我知道，我只是一介凡人女子，入不了先生的眼。趁现在还能服侍先生，敬先生一杯。难道在先生心里，我连一杯酒都不配吗？先生困了，我扶先生去休息。别。神仙也是男人，只要是男人，就没有我拿捏不下。人呢？4个人怎么睡一张床？先生昨夜在书房睡了。怎么可能？昨天晚上他明明喝下我下的迷魂散。凡间浊迹也敢戏仙，那毒早就被我逼出来了。给过你们机会了，你们执意要使用歪门邪道，现在可以离开了。那叶先生，我能留下成为你的侍奉了？我这就去备茶。堂堂欧家大小姐，竟然沦落到当婢女。欧莹莹，欧莹莹，你说你当初要是跟了我，也不至于落魄到给别人当奴婢啊！姚宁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啊，大姑子，我是来劝你的。狗公子向你提亲那么多次，你一次也不搭理。我欧家还没沦落到要靠联姻苟活。莹莹，你不在家这些天，还不知道欧氏集团出事儿了吗？集团怎么了？集团最近资金运转不利，股份被冻结了。什么？连集团也……欧莹莹，我本来不想对欧家下此阴招，这要怪就怪你当初没答应我的提亲。莹莹，现在答应联姻还来得及，欧家的危机我都能解决。狗公子多好呀！大姑子，你这次就答应了吧。原来煞气源头是你。煞气聚身，以煞为财，你这发的可是横财。没错，我们苟家就是靠横财起家，就是暴发户，你羡慕得着吗？莹莹，只要你答应跟我联姻，你们欧氏集团的事儿我都能用钱解决。可惜你们守不住财，只能千方百计的和欧家联姻。但欧家底蕴深厚，
看不上你这暴发户，所以你就用下三滥的手段，让煞气缠上欧家。欧家的煞气是因为你？这就是媒介。原来是你！我真不知道啊！他不是坏，而是蠢，连自己沾上煞气都知道。知道又如何？现在欧家落伍，整个北城只有我能救。就算欧家破产，我也绝不会求。五公子，这个叶凡，林可得小心点，他可不是一般人啊！什么狗屁叶凡，敢跟我抢，我弄死他！今天欧莹莹我娶定了，谁敢拦，谁就死！叶先生，你快走，这是我的家事，我不想连累你。欧莹莹是我的侍奉，今天谁也动不了她。还愣着干嘛？给我弄死这个姓叶的！跪下！让你们打他，你们跪他干嘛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身体不受控制了，就跪下了。现在给欧家跪下认错，我可以饶你不死。这刀砍怎么跟我父亲的一样？我做这么多，就是为了吞下欧家的资产。既然我得不到，那就谁都别想要。狗牙，原来是10月天狗转世，正好，我便替天行道，收了你这妖魔。狗公子变成狗了！狗公子真变成狗了！这叶凡真是神仙啊！欧家煞气的根源化解了，多谢先生出手相救，欧家感激不尽。你回去吧，欧老爷很快就能醒了。这是……没想到此次为民除害，竟让飞升的时日提前了。叶先生，这次你是真的要走了？谁在那儿？你别误会，我不是来纠缠你的，我是来道谢的。这些年都是我太自以为是，以为这一切都是靠自己所得，殊不知都是因为你才有了这一切。过去的事就不必再谈，本座早就不放在心上。如果我真心向你悔过的话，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世间有起死回生，有破镜重圆，却再无入口二字。